棚里拍，你能好看吗？阳光男孩不做阳光脸，我越逼我越觉得我在逃避什么。骠骑将军宋墨，教夫君。呀，又是这个啊！死去的回忆攻击我。可以加入动作啊，那个。你穿那么多干什么？快热死了！哎呀，我跟你了啊，我跟你了。我知道。你俩巨轩，对，介绍一下你们的戏吧。我们的戏好了，可以了。来，我们一起拍了一个剧叫《九重子》，然后我们就觉得还挺好看的，到时候大家多多支持一下吧。再来一遍。我听出来了。真的假的？这是啥词儿啊？来，请出题。你们可以稍微张着点嘴巴，可能更准确一点。哦，要气泡音。哇，听不出来，真听不出来。请出题。渴了，姐。你是来骗茶的吧？不急。那为什么朝我这？等会儿，什么花开？什么柿子花开，栀子花开，栀子花开。看看我厉不厉害，我刚刚都发出声音了。栀子花开，栀子花开，栀子花开。他都没说完。练声的。然，懂。猜到了。我这把说太好了。田，田梨，田，田，怎么会这样？田，甜，咸还是甜啊？咸，可盐可甜。再来一次，哥，我不会辜负你的。田梨巨甜，田，甜，梨，田如巨虫，田梨巨虫。可以，你就这么传吧。就这么传。哎，我相信他一定能猜得出来。请出题。英雄所见略同，没错。回答正确。好可爱，这氛围感不就有了？你想的是我们的动作吗？
这个我们可以别到身上。可以。哎，一会儿啊，子毅，哎，你拍我，啊，我就从那个台阶底下一步一步往上走，行你就。抓拍啊。小林去那边，你就拍我，就别让我拍。去那边，我给你们单人走点，再往那边点。你能听吗？你能听吗？我听见了，好，我知道你就是那种自然随性的哎，感觉，你要我懂。我不能摆拍，我必须得抓拍。我也是。对，太帅了，给你拍的。特别尴尬。你坐阳光里拍，你能好看吗？阳光男孩不做阳光里，不能在阳光里，不行，你得坐这儿。人生照片，过来，小林，来了，哪里？在这个缝里，在这缝里。做的还是松弛的？松弛的。这样好吗？这样不行，你得出去点。我刚给张张他的老帅哦，这个可以。行了，我们都有人生照片了，我觉得咱们这局重来。没事，这局玩完吧。不行，这局重来。我来了，开始。就别炖我的炖豆豆腐，要是混充会炖我的炖冻豆腐。你得放这儿，我们得念。就别炖我的炖冻豆腐，要是混充会炖我的炖冻豆腐，炖坏了我的炖冻豆腐。就别炖我的炖冻豆腐，要是混充会炖我的炖冻豆腐，炖坏了我的炖冻豆腐，那就吃不成我的炖冻豆腐。就别炖我的炖冻豆腐，要是混充会炖我的炖冻豆腐，炖坏了我的炖冻豆腐，那就吃不成我的炖冻豆腐。废话会话费。就别炖我的炖冻豆腐，要错，加一张。加一张。就别炖我的炖冻豆腐，要是混充会炖我的炖冻豆腐，炖坏了我的炖冻豆腐，那就吃不成我的炖冻豆腐。废话会话费，回话。废话会话费，废话费话费会花费。这个角度，侧的脸是往这边看的，不是正脸。模仿一个啊！来，我给你拍张同款，你先看一下。看我这好像有点高了哈。不高。你再往下出溜点。我往下粗了点。哎，我比白鹿大了以后。对，就这个角度。哎，很好。哎，你拍的好好看呀，比一模一样他那个手机比我这个拍的好看。啊，这个好看。一模一样。你就发明了一套户外如厕系统，还是不太文明。你给他稍微往下一点。我稍微这样，我避开一点你的这个。对，避开一点。哎，对。现在有点像在。有点一会儿要上树。我拍不下去，我越避我越觉得我在逃避什么。在树。你别笑我，来，你更像。你看。谢谢。他手是这样的，你怎么这样？对，你们得学得像，不能光我一人。行，我是人，我不是猪，我不是狗。我不是狗，我不是猪，我是人。我不是猪，我不是狗，我是人。不是猪，我不是狗，我是人。错了，重来。我没出声儿。这个很难，对吧？这个很难吧？我整不明白这个。来，我看看谁开始。我是人，我不是猪，我不是狗。我不是狗，我不是人。这个是不是很难？我应该从哪个开始啊？他说我是人，我不是猪，我不是狗。你说我不是猪，我不是狗，我是人。哦，只要顺序不一样就行。你们刚刚还笑我，这就是很难啊。一样不难。难，你来。我是人，我不是猪，我不是狗。我不是猪，我不是狗，我是人。我不是狗，我是人，我不是猪。我是人，我不是狗，我不是猪。我不是狗，我不是猪，我是人。我不是猪，我不是狗，我是人。我是人，我不是猪，我不是狗。我不是猪，我不是狗，我是人。我是人，我不是狗，我不是猪。这是对了吧？我不是狗，我不是猪，我是人。你是最标准。挑战成功。耶！
OK， 那大家就可以拍照了。这个可以，这张帅哥，这张不行，这是我当时在试光。真的帅哥，这个帅，这个帅。不是，咱们队伍能不能不这么自相残杀？云瑞的。请问这个姿势是白鹿的同款姿势？对，这是真同款，姿势一定要一模一样。你们都是这样，所以比较像，因为我是这样的。我们其实尝试过，然后有点油，这样更怪了吧？这样更。如果他们要是这样，这张图就已经被删了。回家，你们有多想回家？你们组告诉我。我那个是独自回家，这是一同回家。对。哇，这样可以叫光芒万丈啊！是光芒万丈2。哎呦，这是什么路透？这样剧照，这也太帅了！这小伙是真帅，这小伙。这件后面比较好，用了一点前景。看来我很喜欢这个阳光，挑了3张。阳光男孩做阳光里，后面那个光真的是有点帅啊！这199太值。